别摁了，画不了了。别画，别画。这个像吗？不像。完美。这回总该像了吧？还是不行。大哥了，我又不是神笔马良，你别指望我画完它就能出现似的，行吗？啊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但是希望总是有的嘛，你再试试。你确定亦菲现在还想再见到蓝斌呢？我确定，虽然他现在嘴上很倔说不用了，但他心里一定是希望我能找到蓝斌的。我上次是在美食街附近碰到了他，我们一会儿直接过去吧。快画画画，画完咱们去找找，拜托了。亦菲要知道我们能帮他找到爸爸，他一定特别开心。哎，要我说，你还是留我手机号吧，我怕你被人骗。我都多大了？我是大傻子呀，我被人骗。你平时工作那么忙，肯定没有时间处理这些，就留我的。走吧。我妈给我打电话还提你了呢，说你加班辛苦，让你多注意身体。那阿姨还说什么了？还说你都有女朋友了，让我也赶紧抓紧。可真行，骗我妈你女朋友是赞达亚，人家赞达亚是蜘蛛侠的女朋友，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传人家绯闻，小心人家告你诽谤。行，这庄眼的嘴巴也是够大的，什么都跟你说。那你没帮我跟阿姨解释解释？我解释什么？我又不知道你的感情情况，我只知道一个赞达亚，什么炸鱼薯条的我又不懂。Chloe，你还好意思说我？我也不知道你人呀。我有什么？丁野呗。你是想知道那个赌约的结果吧？结果怎么样？你快输了。成朋友了？暂时还没有，但是以后一定能成为朋友的。可乐意在你心里什么样啊？就朋友呗，但也只是朋友。走啊！我刚看完这本小说，脑洞大开。我已经很多年没有看见过这么好的内容了。唉，不过可惜，这个作者已经10几年没有再写过东西了。难得你也知道他，居然还收藏他的书。有没有想到什么？顽强的生命。你再想想。简一，啊，你有没有想过，也许丁一野的这本《迷宫》，它就是你的商业包装？不瞒你说啊，我一直没看懂这个人的书写的好在哪儿。那你还一买全套呀？这个，我可以参观你家吗？反正就这么大，你随意。怎么了？没怎么，我只是在想，如果我也这个时候就认识你，会是怎么样？
我看那个时间有点不太早啊。这个点儿不睡觉。对，那我这样，我送你。该饿了哈。哎，你家有没有什么吃的？你平时就吃这个呀？我以前特别喜欢吃这个菜，但后来没人给我做了，我就选了个平替。会营养不均衡的吧？鱼肉可是高热量蛋白，挺健康的。你睡着了？真不记得了？数码宝贝，不好意思啊。没事。你再好好想想，那个是什么？是黄英子吗？Hello， 我是可乐意，我们之前见过的呀。啊，你好，不好意思啊，我不知道你们还在开会。啊，不会的，我们已经开完会了，现在在吃东西呢。啊，是吗？你们在哪儿呢？在蒋一家呀。哦，他家我还都没去过呢。他家挺整洁的，比80%男生的家里都整洁。黄英子，你怎么感冒了？没事儿，那你们先聊吧，我先挂了。拜拜。别，你别。还挺好吃的，有机会的话，我可以学着做给你尝尝。不同的人做出来的味道是不一样的。不一样怎么了？我记得我读书的时候特别爱吃同一家三明治，结果有一天他们关门了，我被迫要找一家新的早餐店，我才发现自己错过了什么。算了吧，我口味挺单调的。你要是还担心他，就再给他回个电话吧。我先走了。招待不周啊，送你。不用了。其实我挺羡慕你发小的，有你这样的好朋友。啊，新团队的事情你再考虑考虑，需要帮忙的话跟我说。谢谢啊。明天见。70%的大吉岭热红茶。哦，再加30%的白兰地。他这酒量，5%就够。你怎么来了？你不是在跟可乐意吃饭的吗？怎么跑我这儿来了？坐下。这是什么？治感冒的秘方。
你是因为我感冒，所以特意来的？哎，行了，你赶紧趁热喝了吧。喝完了。不过，我不是感冒，我是鼻炎。大哥，这好歹也是药啊！你明知道这药不对症，你还往嘴里喝啊，你这鼻炎把脑袋也给堵坏了。喝嘛。你这秘方跟谁学的？在英国的时候，跟一个朋友学的。哦，可乐伊教你的？跟他有什么关系啊？你在英国的朋友，我也只知道他这一个呀。行了，你都难受成这样，你还有空管那不相干的人？你刚才不是还在你家吗？你怎么这么快就到我这儿了？我正好约了一个事儿，就顺便来看看你。这么一看你也没什么事儿，那我走了。这杯子不要了。这小金鱼还挺可爱的。喜欢啊，喜欢就送你了呗。又拿你的药，又是你的杯子，多不好意思啊！不好意思的话，你把这个碧玺剑送给我，咱俩换。行啊，你蒋一，你什么都记得嘛。走了。黄燕子怎么了？蔫了呗？为啥呀？因为你，也因为蒋毅。我和蒋毅？怎么可能？你不知道蒋毅用了一个很贵的游戏装备，跟你们班人开机换了位置吗？这事我知道啊。他不是因为你吗？怎么啦？哼，你别拉了，咱俩都成长臂猿了。走，我带你去个地方。哎呀，走。这是蒋毅用影之哀伤换的座。我知道。这是我的座。我知道。往前走，你把头向右转。你再往左转。你看见什么了？胡队长，怎么？我成了第一了？全班第一算什么？疯了！这回是真疯了。记得你清澈的忧郁，像是回忆的不可能永恒的真实。别忘记心和痛，在后里，你从不一个无惧。我
你那个药水到底是什么秘方？能当饮料喝吗？70%的大吉岭豆红茶加30%的肉白兰地，想续杯吗？我请你。好啊。你怎么这么快就到了？快吗？25分钟刚刚好啊。你这还掐着表来的？哎呀，行了行了，我把水烧上啊。麻烦你了。知道麻烦我还非要叫我来啊？谢了。你没睡好啊？我才看到你黑眼圈怎么这么重啊？哦，熬了个夜做游戏来着。这么努力，不像你的风格。我这不努力不行了呀！眼看打了赌都要实现不了了，我得努力完成我的赌约啊！我也不见得能赢。最近这哥们儿，有点超出怪人的范畴了。怎么说？变态了？那倒不至于。疯子。正常。他以答应我采访为名，让我在公园的相亲角里面，当着一众大爷大妈朗读诗歌。读什么？普希金的诗歌。那不是你小时候朗诵比赛读的诗吗？记得这么清楚啊？怎么这么崇拜我？是，那可不得崇拜吗？那也是第一次见到拿着稿还能忘词儿的人。孩子，我跟你说。有如昙花一现的幻影，有如纯洁之美的精灵。我的心狂喜的跳跃，为了他，一切又重新苏醒，有了神往，有了灵感，有了生命，有了眼泪，也有了爱情。我那不是忘词儿，我那个是有感情的小停顿。哦。你最近干嘛？你要是没事的话，陪我去找蓝斌呗。不是我说啊，不管咱们多么努力，可能到最后也是徒劳。找到也好，徒劳也罢，如果不尽力的话，我心里总是不踏实。行，什么时候吧？那就这几天吧。不过在此之前，我得先去一趟那个疯子的读书会。姑娘，你找我吗？什么事啊？哦，对对对，我想问一下，您有没有见过这个人？这个呀，好像见过，又好像没见过，我真的记不起来了。哎，怎么样？问着了吧？正问着呢。大姐，那您看，能不能这样？我把这个寻人启事放在你们店里，您也帮我留意留意。哎呀，这可不行！你看他长得像个通缉犯似的，你放我店里，多影响我做生意是吧？明白明白。我觉得人大姐说的也没错，你求人家帮忙，你也不在这消费，人怎么帮你啊？要我说，你烫个头。烫头，我不合适吧？
你不天天说自己工作累，头发都快秃了吗？我觉得那发型挺适合你，然后显得你头发多。你才秃了呢，妹子。哎，你这头发的发量哈，确实有点少，发际线还上移了，发缝也有点稀。哎呀，行了，你就老老实实坐在这儿，好好享受享受啊。大姐，您看我们这也光顾您生意了，实在不行您就帮帮忙呗。哎呀，行行，你们现在都是我顾客了，这个忙我肯定得帮。那您看他是适合大卷还是适合小卷啊？大卷小卷都行。大姐，你看他合适什么发型啊？也给他烫一个呗。我就不用了。朋友嘛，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。我请客。大姐，上。对，来，试试大姐手艺，来吧，包你满意。哎呀，你说嘛，我绝对得让你满意。哎呀，你就试试。行了，别躲着了，费玉清。你也差不多吧，一个牛仔。你是不是偷拍我呢？你给我删了。你先删，我不删。这不删就都别删了。那好喽。你说咱这头烫都烫了，要不然合个影。OK 喽，走起。离我近点。好，待会儿记得发给我。知道了。1、2、3。喂，蒋一。我又去了一趟那出租屋，去打听了一下，他们家东西挺多的，也没叫搬家公司，所以估计走不远。如果你要想找，明天其实……蒋一，谢谢你。那天是我不对，不应该跟你吵架，对不起啊。你怎么不说话？就是挺后悔现在没打开录音的。认识你24年，从来没听你道歉过。是啊，航天城的黄英子成长了，长大了。一飞给我发邮件了，他说不让我再去找蓝叔叔了，他可能真的想开了吧。是，可能大家都长大了吧。您好，您拨打的电话正在通话中，请稍后再拨。不过你要真的想找也没关系，我其实可以陪着你的。不过你最近可能没空了。为什么？我今天看到丁野了，莫名其妙的跟他看了一场电影，然后跟他说了你游戏版权的事情，他答应了。就你俩看电影啊？不是，还有保洁阿姨。你约的他？巧遇。这么巧？蒋毅，你不是吃醋了吧？想得美。行吧，那你看一下时间，定好了以后，我带他来见你。哎，那个庄远给我打电话了，我先问问他想干嘛啊？喂。怎么了？这么晚给我打电话？哦，没什么事儿。不可能，你肯定有事儿，说吧。哎，真没事儿，我就突然间想吃你上次带我吃的那家餐厅了。你要想吃的话，现在咱们去呗。今天太晚了，下次呗。行，那你什么想去的话就跟我说。嗯，好。拜拜。
先生你好，蒋毅是我们公司的游戏设计师，如果我们之间合作的愉快的话，会由他来负责《迷宫》这个项目的游戏改编。那你负责什么？我负责介绍你们双方认识，具体的你们来对接就行。所有的事情都可以和我的代理人谈。代理人？把版权卖给你们的先决条件，就是我要聘请黄小姐做我的代理人。我不行，我当不了代理人啊，丁先生，您是对合同的条款有什么疑虑吗？可以等您的律师看过之后。整件事情都是因你而起，难道你让我一个人去对付他吗？你要不要先喝点水？你要是身体不舒服，要不然改天再聊也行。哟，这儿不舒服了？别大惊小怪了，继续聊。那我们来聊一下游戏的改编思路。蒋毅，你来说。我觉得迷宫最核心的创意点是在于平行世界会互相交汇，主角从 A 世界到 B 世界不会有联动的影响，这一点是迷宫非常厉害的创意。可我想问您一个问题：当您在创造迷宫这个故事的时候，他想表达的是什么呢？再或者说，它的主题是什么呢？不知道。丁先生，是这样的，在游戏的改编过程中，我们需要知道这本小说。你觉得呢？你帮我总结一下。那我来总结一下吧。我觉得迷宫讲的是不同的平行世界，是不同的人生。你不能因为躲到另外一个世界里，就觉得好像能把自身的麻烦全部都解决掉，因为所有的世界都是互相相关的，牵一发而动全身。我不知道我这样的解释，你是否还满意？对于我来说，作为一个作家，能有一个读者比我自己还要了解我自己的作品，这就是我最幸福的时刻。作品算作品，游戏嘛，你们做的肤浅一点也行。先别说游戏肤不肤浅了，你能不能别那么肤浅啊？蒋毅，反正就交给你们了，你们随便改。有什么事儿，跟他聊。丁爷，你又去哪儿啊？我再去跟他聊一聊，没事的啊。这些是我帮你整理的资料，迷宫的情节线索还有人物解读，我全帮你列上了，你可以用来参考。丁野除了写了那3本小说，还发表过7篇文章，其中有3篇我觉得跟迷宫是有关联的，我都附在这上面了，你都可以作为参考。干嘛这么看着我呀？我说的不对啊？昨天干嘛去了？游乐场。跟谁啊？丁野，他让我陪他玩过山车。玩了吗？玩了。以前不敢玩，现在就敢了，就为了这丁野。不是，蒋毅，你听我解释，是这样的。王原子，你现在是以什么身份在跟我说话？朋友，还是丁野的代理人？这两者有冲突吗？当然有冲突。你不觉得你对他的关心有点太过了吗？他那天就咳嗽了2声，你就紧张的不行了。他又不是要死了。呸！你说话别这么损，死的多难听啊！就我说话难听，你怎么不说他呢？他说话确实也不好听。其实我之前跟你一样，我觉得他是一个很奇怪的人，很难相处。
但其实我现在才发现，他也不容易。什么意思啊？怎么就不容易了？哦，就他不容易。我不知道怎么跟你说这事儿，因为这件事情呢，不关于丁义的隐私。关于他的隐私，我一点也不想知道。蒋毅，蒋毅，还生气呢？你想去哪儿，我都陪你，行不行？人呢？蒋毅，别给我玩失踪！你不理我，那我还不理你了呢。怪不得你一直不告诉我们住在哪。其实也是凑巧，我呢当时准备在江州找一个工作，那中介告诉我这房子不错。嘉一，看着我的眼睛，我认识你多少年了？啊，24年。我认识你24年了，你觉得你说谎话我看不出来吗？死鸭子嘴硬，我都替你觉得累。说实话，我感觉我跟黄英子就像2颗不同轨道的行星一样，永远都隔着距离。我是可以陪着她，但是又好像永远都没有办法跟她靠得太近。从物理学上来说，如果一颗行星降低自己的运行速度，向心力发生变化，它们是有可能改变运行轨道的。牛，能这么正儿八经回答我这种问题的人，也只有你了。所以我们才能做朋友啊。不过老蒋，你得主动改变你自己的运行速度，不然你们2个会一直错过下去。丁爷，清单下一项是什么？下一项，等一下，参观深夜海洋馆。好，那就现在吧。今天晚上，我今天晚上才刚进行了第1项，你就想甩手不干了？有没有一点契约精神？哎，不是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算了，那我自己去。哎，我去，我陪你去。不着急，8点闭馆，千万别来早了。啊？这段时间跟你在一块儿，我总是觉得我做了好多好久没有做的事情，有的时候甚至会恍惚，这是在现在还是在小的时候。同样的人，同样的事，小时候做就会觉得很有趣，长大了就没意思。也许是因为我们长大以后变得无趣了呢。所以谢谢你，这段日子我会常常想到小的时候跟小伙伴们在一起的日子。虽然做了很多没有意义的事情，但是依旧很开心。我到家了，那我先走了。黄英子，在你的人生里，失去过重要的人吗？有。18岁的时候，我主动跟他说了再见。那个时候，我并不觉得说了再见就意味着失去，可是后来才发现，很多人说了再见，就再也不会见了。即便是再见，也回不到原点。爱，曾经失去过的，
会以另一种形式和你再相逢。这句话你信吗？我信。不过现在有点不确定。我跟你恰恰相反。原来我不相信，现在开始相信。为什么？没什么。你能跟那个曾经失去的朋友再相逢，是你的幸运。走了。哎，你是老天派来的救星吗？快快快！这么大的雨，咱俩183也冲不下，你头这么大。我头哪有你头大呀？从小到大，我的哪顶帽子是你能戴上的？行了行了，这个呢？你怎么有2把伞？捡到的呗。你不要？你不要还？要，当然要。你捡的？对啊。你要真不想要，你还给我。来不及了，这钱已经是我的啦。青春冰释前在。你说这把雨伞是你捡的，在哪儿捡的？奶茶店啊。那以你的经验，这条鲸鱼要花费多长时间才能画完？算上防水胶的话，3、5天吧。你怎么知道它喷了防水胶？大哥，因为这个东西叫雨伞。啊。哎，这只鲸鱼怎么少了一只眼睛啊？我看看哪儿少了，这不都在呢吗？你这么紧张干什么？我看错了。哎，你说这个画鲸鱼的人把这把伞设计成透明的，他肯定是希望拿到伞的人一撑开伞就可以看到鲸鱼。我猜，画鲸鱼的人一定是个非常温柔的人，而且把鲸鱼画得这么好看，一定又有才华又帅气。你笑什么？谁笑了？你刚刚明明笑了。我没笑啊。你这样，哼。我可没有啊，你听错了。你就是，哼哼。我没哼。你有。我没有。你笑什么？这伞蒋毅送的。他说在街上捡的，你信吗？
一嘴啊？你怎么那么怂啊？嗯。跟你宣布一件事情，我已经不喜欢蒋毅了。为什么？我大学是要考去北京的，他成绩那么烂，他怎么陪我呀？我仔细的想了一下，我们俩根本没有未来。没有未来，说不喜欢就能不喜欢了吗？那我问你，你要是知道跟他没有未来，你会喜欢他吗？所以啊，就凭这一点我就输了。一场注定要输的比赛，我干嘛要参加？可是我也不确定他是不是喜欢我。晚上的电影，你们俩去。干嘛呀？说好了咱俩一起去的。哎呀，你就跟他说，我约你看电影，爱情片。他要是去了，你不就知道答案了？干嘛？我告诉你啊，我可不是因为你才放弃的。你觉得我会是在这种事情上谦让的人吗？蒋毅这种孤傲的男人，是不会这么轻易被拿下。航天城女人的颜面，靠你了！别光点头啊，站起来！你看看我有没有什么变化？哎，你大晚上干嘛去啊？我去明明家补课。你早点回来。哎呀，这孩子真是不让人省心。王英泽，这天也没下雨，你打什么伞啊？蒋毅，我去！你干嘛？不是，大哥，你煤气中毒了。那个，不好意思，我刚才真不是故意的。你这是怎么了？我这妆难道不好看吗？很难说。你懂个屁呀你！这是当下最流行的 fashion 女装。最近流行鬼装啊。鬼装？你才鬼装呢！算了算了，跟你说也说不明白。好了，说正事。你不是不爱看爱情电影吗？为何今日来赴约？我这不是闲着也是闲着，就来陪你看嘛。那说好了，看爱情电影的时候，不许吃爆米花。是，现在这情况我也吃不下去。我的意思是，饮料能好吧？嗯，饮料可以。啊，那就行，要不然这庄园就白来了。跟庄园有什么关系啊？其他人呢？怎么就我们仨呀？啊！你的脸
怎么了？笑个屁呀笑！你的脸怎么了？我脑子有病行吗？行。这小钢牙怎么来了？你打电话问我看不看电影的时候，我俩正好一块打游戏，我就顺便叫他一块来。你不会是买了2张电影票吧？OK。我不是故意要笑你的，对不起，但我憋不住。哎，他为什么还弄个假发片啊？哎，假发到的都是小事儿，我还以为他看《西装魔鬼》的时候被鬼附身了呢。走吧。你要不要跟我换个座啊？不换。那你跟我换个座呗。为什么要换座啊？都不许说话了，谁再说话我揍谁。嘘。喂，怎么了？啊，行，我知道了，我马上过去啊。我上个厕所。我想上厕所。陪我上个厕所。你们2个到底还能不能看电影了？干嘛呀？我也不让上个厕所了。不好意思，一起过来。什么时候男生也结伴上厕所了？哎，疼！你们没事吧？你的脸怎么了？你的脸怎么了？黄英子，为师可不是这么教你的。你先别说我的事儿了，先说说你们吧，怎么回事？有帮小混混骚扰一菲，非要请一菲吃饭唱歌，一菲不愿意，他们就动手动脚的。那我能愿意吗？然后我就打电话叫蒋毅和庄远帮忙，蒋毅怕你担心，我也就没叫你。你可真行，你出去打架不叫我，看不起我呀？不是啊，不是我不叫你，我是怕你这个妆把那混混给吓死。你什么意思啊？不是，我那意思是，下次打架，下次我一定叫你。这还差不多。那你们是赢了还是输了？那肯定是打赢了呀！哎，行了，别逞能了，都这样了，来，你给他擦。你过来，过来，你也过来吧。你这个，过来，再弄一下，再弄一下。你过来。过来，过来呀！坐这儿，来。啊！坐这儿。哎呀，赶紧的吧！
真是的，打架还要人家给你擦药。转过来。转过来。看哪儿呢？看你呢。认真点儿。啊。哎呀，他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轻点。你笑什么？没笑什么呀？我这样子真的很难看吗？倒也不是。那是什么？我说实话啊，我觉得你平常素颜的时候，比你化这个妆好看10000倍。过来啦，我轻点啊。这次没跟你好好看电影，下次陪你啊。我才不在跟你看电影的呢。这次你们两个突然跑出去了，害得人家连电影都没有看完，也跟着跑出去了。大哥，你哪位啊？我是雨伞。哎呀，你先别哭了。可是我把那情绪都丢了。那不本来也是假的吗？可是那个胶原太好看了。那我再买一把伞，然后画一个一模一样的，你看行吗？不一样。你就算是再画一把，也不是以前的那一把了。那要怎么办呀？你别管我了，你就让我自己一个人在这哭吧，我过会儿就好了。天哪！怎么办呀？怎么办呀？恒星来电话了。什么意思啊？叫我出来也不说话。我就是有点开心，你终于肯出来见我了。蒋毅，问你个问题。说。还记得那把伞吗？哪把伞？你给我画的鲸鱼伞。我都说了那是我捡的。全航天城会画画的男生不超过500个，像我这样这么喜欢鲸鱼的女生不超过200个，但是会在雨伞上画鲸鱼的人，我觉得只有1个。是我画的又怎么样？你丢了丢了。行，那我也问你一个，你如实回答。我想问你跟蒋毅，丁也是我喜欢的作家，小时候是，现在也是，但是在我的心里，我只拿他当朋友。
你怎么知道我要问这个？难道你忘了，《讲义列传》的作者是谁了？我可是黄英子，全航天城最了解你的人。外婆给我打电话了，说她想我，想让我回去看看。外婆不是最怕麻烦我们吗？怎么会给你打电话？是啊，所以她让我回去，肯定是有事儿。你要不要陪我一起回去啊？你要是没人陪的话，我就将就陪一下。嗯，我没有人陪。你这大晴天的，怎么还带个伞啊？我现在只要出远门都会带把伞，有安全感。什么意思啊？丢伞后遗症啊？可能是吧。所以你当时怎么没让我再给你画一把？我如果跟你说了，你不许笑我。好。我当时觉得，那么重要的礼物被我弄丢了，我没有好好保护它。我伤心，是应有的惩罚。我也不配再拥有那么一把好看的伞了。我都说了，你不许笑我。真的找了好多次。是啊，找了很多次，不过最后也没能找到。但是没关系，肯定有人能捡到它。只要是下雨天，金鱼就能继续游泳了。哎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打扰你一下，请问你们这伞是哪来的呀？欢迎送的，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不是吧？这伞应该是你们在电影院捡的吧？哎，你再这样我报警了。哎，你听我说，其实这伞是我送我朋友的一个礼物，他是一马大哈，看电影的时候把伞给弄丢了，来这儿找了好几次都没找着，难过挺长时间了，所以在这之后的每一个下雨天，我都来这儿找这把伞。每个下雨天你都来？是你喜欢的女生啊？
你也没带伞，坐吧。